啊，今日这歌曲直播就是讲吼，每一首台湾歌谣呢，其实伊拢有伊的背后的意义吼，譬如讲，这安东歌要唱呢，伊是宜兰的民谣吼，既然大家拢知影吼，宜兰同出名的，譬如讲，因为花啦歌戏吼，所以其实呢，这安东歌要唱呢，伊就是歌戏出来的一段，这三片烟台啊。 就是我啦，甲即首歌有关系嘞。我弹即首歌，伊细汉的时候，哦，不然呢，如果是你阿卡呢，哎，有酒干倘卖无，歹人不晓葡萄倘卖无，大家较紧来哦。哦，我来跟你吵吵吵，吵到你嘴吼，葡萄是捡来，酒干啊啦，人工啊啦，歹人不下啦，哦，安尼变吼，啊，我是顶下子吼，迄阵吼，那有讲这水会使人穿哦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吼，哦，哎，我即下我是外设置吼，那有可能啊吼，嘿，迄较好命，那有这个外设置人穿哦，我等着吼。今仔日牺牲哦，啊啊，嘛无这个无啊人伫啦吼，无啦，无够平啊啦。啊，甲国家穿什么啦？ 哎、欸，你看吼，穿这个吼，一得时啊衫吼，哦，从今仔落雨就可怜。好，先来个加油一下，好不？啊，谢谢。啊，像咱这大领吼，因为拢捡大人的嘛，大人穿到无要穿嘛，不要穿尿裤咱吼。
啊裤拢捡过过的，啊过过吼大我几啊岁啊，啊捡到我要穿的时候拢伤长啦，吼，啊不然破破，我来甲比起来吼，像安尼比起来吼，吼，敢若阿伯阿咧做田吼，安尼比起来咧看，看这只鞋吼，哪有可能啦？啊说哪有鞋也通穿啦？嘿，免想哦吼，有鞋也通穿，是讲若无穿。无穿鞋啊吼，穿鞋啊无什么意思吼，我听起来吼，但是吼，我也袂使一日到晚拢穿只脚鞋，我有宝贝哦，来我叫你看一下吼，大家小怀念一下吼，我宝贝，哎呦，刚才在跋杯嘞吼，哦，个神杯哦吼，有牌个有宝贝吼，你看这目镜吼，差镜老赞嘞吼，哦，咱穿咧定定咧落雨啊吼，这湿气吼，咱来咧你穿这吼，拢免惊会着风干脚吼。啊，细汉的时候，哦，我吼，足爱唱歌，足爱跳舞的。啊，特别对人去看迄个电影舞哩，我看人去跳踢踏舞，哦，足新鲜的吼。伊嘛，佫有一天吼，啊，跳遐好舞的咯，真的。当然是无可能啊，咱嘛无钱通买鞋，嘛无老师来教咱跳啊吼。有一天我又佫无来，不是佮佮咧是老师啊，哦，才有酒干啊，哦，较紧捡起来吼。哦，刚讲啊，啊，隔壁阿公啊，哦，今仔开只鹅，鹅毛吼，我嘛足好个吼。啊！但是咧收这物件，心头家咧想讲，吼，你跳跳老好诶，我就想讲，人我脚毛声咧吼，啊无就跳一个啊，台湾式个踢踏舞啦吼，后尾介绍这首歌叫做《收酒干》吼，大家来回味一下吼，来欢迎一下收酒干啊。感谢金鹏老师，你甲看，甲台湾人徛斗阵，有影声无？好啊，先甲鼓励一下，好无？